希伯來書第10章，律法既是將來美事的影兒，不是本物的真像，總不能藉着每年常獻一樣的祭物，叫那近前來的人得以完全。若不然，獻祭的事豈不早已止住了嗎？因為禮拜的人良心既被潔淨，就不再覺得有罪了。但這些祭物是叫人每年想起罪來，因為公牛和山羊的血斷不能除罪，所以基督到世上來的時候，就說：神啊，祭物和禮物是你不願意的，你曾給我預備了身體；燔祭和贖罪祭是你不喜歡的。那時我說：神啊，我來了，為要照你的旨意行。我的事在經卷上已經記載了。以上說，祭物和禮物、燔祭和贖罪祭是你不願意的，也是你不喜歡的，這都是按着律法獻的。後又說：我來了，為要照你的旨意行。可見他是除去在先的，為要立定在後的。我們憑這旨意，靠耶穌基督，只一次獻上他的身體，就得以成聖。凡祭司天天站着侍奉神，屢次獻上一樣的祭物，這祭物仍不能除罪。但基督獻了一次永遠的贖罪祭，就在神的右邊坐下了。從此等候他仇敵成了他的腳凳，因為他一次獻祭，便叫那得以成聖的人永遠完全。聖靈也對我們作見證，因為他既已越過，主說：那些日子以後，我與他們所立的約乃是這樣，我要將我的律法寫在他們心上，又要放在他們的裡面。以後就說：我不再紀念他們的罪愆和他們的過犯，這些罪過既已赦免，就不用再為罪獻祭了。勸勉和警告，弟兄們，我們既因耶穌的血得以坦然進入至聖所，是藉着他給我們開了一條又新又活的路，從幔子經過，這幔子就是他的身體。又有一位大祭司治理神的家，並我們心中天良的虧欠已經灑去，身體用清水洗淨了，就當存着誠心和充足的信心來到神面前，也要堅守我們所承認的指望，不致搖動，因為那應許我們的是信實的。又要彼此相顧，激發愛心，勉勵行善。你們不可停止聚會，好像那些停止慣了的人，倒要彼此勸勉，既知道那日子臨近，就更當如此。因為我們得知真道以後，若故意犯罪，贖罪的祭就再沒有了，唯有戰懼等候審判和那消滅眾敵人的烈火。人干犯摩西的律法，憑兩三個見證人，尚且不得憐恤而死，何況人踐踏神的兒子，將那使他成聖之約的血當作平常，又褻慢施恩的聖靈，你們想他要受的刑罰該怎樣加重呢？因為我們知道誰說：伸冤在我，我必報應。又說：主要審判他的百姓，落在永生神的手裡，真是可怕的。你們要追念往日，蒙了光照以後所忍受大爭戰的各樣苦難，一面被毀謗，遭患難，成了戲景，叫眾人觀看；一面陪伴那些受這樣苦難的人，因為你們體恤了那些被捆鎖的人，並且你們的家業被人搶去，也甘心忍受，知道自己有更美長存的家業。所以你們不可丟棄勇敢的心，存這樣的心必得大賞賜。你們必須忍耐，使你們行完了神的旨意，就可以得着所應許的。因為還有一點點時候，那要來的就來，並不遲延。只是義人必因信得生。他若退後，我心裡就不喜歡他。我們卻不是退後入沉淪的那等人，乃是有信心以致靈魂得救的人。靈修主題：基督的完全獻祭與信心的堅持。經文重點：希伯來書第10章。舊約獻祭的無效。這段經文指出，舊約的獻祭制度無法真正使人完全，
因為每年重複的獻祭只是一種影像，無法帶來真正的潔淨。這提醒我們，人的努力和宗教儀式無法使我們與神的關係得以恢復。基督的到來，耶穌來到世上，成為完美的祭物的到來是神的計劃成就。基督的獻祭使我們從罪中得以釋放，並建立了新約。這是神對我們的愛與恩典的具體表現。神的同在，祭司們每日都要獻祭，而基督卻在神的右邊坐下。這表明的工作已經完成。基督的獻祭使我們與神之間的關係得以恢復，並且的血使我們得住永的救贖。持守信心的勸勉，作者鼓勵信徒要坦然無懼地進入聖所，並持守對神的信心。這裏強調了共同聚會的重要性，彼此鼓勵，讓我們在信仰的旅程中不斷成長。警告與勸誡，這部分給予信徒嚴肅的警告，提醒我們不要輕視神的恩典。背棄信仰將會帶來嚴重的後果，因此我們應該珍惜所領受的救恩、忍耐與盼望。作者鼓勵信徒回想起他們初信時的忍耐，並持守信心，因為神的應許必定成就。這段經文提醒我們在困難中不放棄，堅定信仰。禱告，親愛的天父，感謝你賜予我們耶穌基督，讓我們能夠在裡面找到救贖與安慰。求你幫助我們在生活中持守信心，並堅定不移地跟隨你。行動，思考你在信仰旅程中面對的挑戰，並尋找一位可以共同禱告和分享的朋友，互相鼓勵。願希伯來書第10章幫助我們更深入理解基督的完美獻祭與信心的堅持，使我們在生活中活出對神的忠誠與愛。